专演 Mary 仔戏和个绿叶演员金衣，原名叫黄金丝，最初响中华民国28年尾用翻黄金丝个名踩第一出粤语片《无欢案》，导演杨公良拍《七重天》嗰阵，俾佢做女主角白燕饰演嗰个安娜个妹，安排佢响吧台树唱咗支曲添。收尾汤晓丹拉佢响中华民国30年初改艺名金衣，佢啦 Mary 仔皇后夏宝莲系老死。萝卜头嚟到嗰阵，俾导演杨公良收埋，晚晚屌佢个臭花蟹。佢隻老鬼才导演杨公良鍾意洗银子，又鍾意食口嘢，鍾意玩，完全餐饮餐食餐餐清，冇银子胜果女人，又有玩明星足球队。杨公良响麦片时代已经食影画饭，又踩影画，不过佢快系就皮面，食唔到小生，专做大天耳恶霸角色，把几火转做导演。18岁嗰阵第一出执导默片叫《火烧平阳城》，好捻收得，一炮而红。所以35年后响中华民国53年3月，佢揾到个响撒瓦哇翻嚟老细陈国雄射住，科咗成10盘咸笼照住，重拍一出粤语片《火烧平阳城》，做佢重影47周年纪念作咁话。呢出片响中华民国53年6月27日礼拜六响星光片场开镜，拍到9月底至收工。一年之后，杨公良拍完《特务101》就身为癌，在九龙土瓜湾中信街屋企发现肠出血，即刻死入法国医院。在中华民国54年9月23日礼拜四清晨5点就订盖拉柴了。中华民国54年9月25日礼拜六下就在九龙殡仪馆行葬礼，他条咸鱼拎咗去钻石山烧焦了，剩低金衣拉个女两个人。